笑傲江湖》这部小说是怎么写出来的？就是根据这个故事写出来的。金庸先生熟读古书，他这辈子最佩服的就是嵇康，所以整部《笑傲江湖》是金庸作品里面金庸先生最喜欢的一部。而且这里面的这首《笑傲江湖曲》，据说就是魔教这个大魔头曲阳到了很多墓，找到了广陵散，拼接而成，琴箫合奏。在座各位，这是写小说，但是徐克你们都知道也是个武侠迷啊。徐克买了这个金庸的版权以后要拍部电影，徐克就想啊，我这个小说里面描述的这首歌这么美，而且是广陵散把一半的曲融进去，再加上琴箫合奏出来的，那我能不能真的找到这个广陵散呢？据说徐克是真的找到了半本残卷广陵散，然后找到了这个著名的这个编曲家、这个歌唱家罗大佑，还有黄沾，3个人一起唱的这首歌，谱的这个曲。那部电影为什么那么好看？就是因为这里面是故事，是情怀，这是真事儿啊，这不是小说啊。嵇康是真事儿啊。你们有没有想过，一个人能够活到这种境界，美不美啊？太美了！成功的最高境界叫功成身退，功成名就啊。到最后，咱们中国的文化其实就是一个字，就是隐。隐的文化叫木秀于林，风必摧之啊。钱多少够多呀？啊，名多少够大呀？啊，说句不好听点的，咱都说了，钱是假资产，你越多你会越遭灾。今天你钱少没人搭理你，你钱多了你试试。所以我想告诉我们在座的各位，财商是一种生活方式，咱不是要追求赚多少钱，而且还是那句话，内在丰盛，外在才能富足。你说嵇康缺钱吗？为什么嵇康这辈子不缺钱？李白这辈子不缺钱？他都活成这种境界了，他怎么会缺钱呢？所以李白才能写出千古名句啊，千金散尽还复来吗？李白这辈子都没有工作过，但是这辈子都没有缺过钱，就这么牛逼，活成这样，这才叫人生啊！干啥呀？一天天的，他妈累得跟狗一样，起得比鸡早，睡得比狗晚。那句话怎么说的？辛辛苦苦，哎呀，累得要死。你说这啥呀？都活成啥样了都？你有关注过你的心吗？你有关注过你的灵魂吗？你来到这个世界上是为了吃喝拉撒的吗？你来到这个世界上如果是为了工作，没有一个灵魂愿意投胎。每一个人来到这个世界上都是为了开悟觉醒。人生，什么叫人生？生死之间的过程叫人生。你想要什么样的人生，就给自己设计什么样的体验嘛。那请问你们想要什么样的人生？我相信没有一个人想要一个老师我要天天打工的人生，没有吧？啊，人生有2个维度，一个是横坐标，一个是纵坐标。横坐标指的是物质，纵坐标指的是精神。当你在关注物质层面的时候，你赚再多的物质，你的内心都是空虚的，都是恐惧的。当你关注横坐标的时候，其实你还要关注一下你的纵坐标。换句话讲，你纵坐标上去了，横坐标的那个物质自然显现。人生比到最后比的是高度，而不是宽度。我们很多人都在追求人生的横坐标，哇，认为只有物质才能让我开心，才能让我快乐。但是到最后才会发现，只有纵坐标才能让你开心，才能让你愉悦，真的是这样。我希望我们今天在座的各位能够跟着周老师一起修什么？用王阳明的话来讲，叫修心。其实真的就是修心，你的心就是你的高我，你的心就是你的灵魂。做任何的决策，听我的，不要再听脑袋的了。听脑袋的，你只能成为普通人。不要再得失算计了。经营之道讲了这么一句话：总是算计别的人，到最后一定被别人所算计。老板怎么死的？算计死的嘛。老板算计员工，员工算计老板。请问是一个老板能算计过100个员工，还是100个员工加一起能算计过一个老板？这还用算吗？啊！当你想算计别人的人，到最后一定被别人所算计；当你想成就别人的，到最后一定被别人所成就。王阳明的屠龙刀就是是非心呐，就是那4个心呐，就是屠龙刀啊。他发现自己只要有得失心了，马上拿那个屠龙刀把得失心砍掉。要是非心，不要得失心，才能做到此心光明，亦复何言呀！在座各位，赚钱太简单了，真的太简单了。当你内在丰盛的时候，财富自然显现。今天负债70万、80万、1000万算什么呀？内在听内在的，听你的高我的。只要你跟着感觉走，遇到一个人给你一个项目，马上发财，不就这么回事吗？我听头脑的，我也是个穷人啊，我听高我的。哎，财商之道第一天讲基因，穷人基因、富人基因。你说你如果是个富人基因还好，你说你听你头脑的还好，你本身就是个穷人基因，你们家已经穷了10几代了，你还听你头脑的？你告诉我，穷人基因的头脑是什么？肯定是穷人嘛。我给你们讲了5个改变的方法，其中最快的一个就是，既然我的基因是穷人基因，
那我就不听我这个人，我不听我头脑的不就行了吗？我听我高我的，因为所有人的高我都是富人，所有人的高我都是无所不能的。让你的高我来接引你的身体，而不是用你的小我来接引你的身体，你们瞬间可以改变你的基因啊！能不能听懂啊？我还是那句话，我给你一把倚天剑屠龙刀，你没有内功你拿不起呀！你不但拿不起，你还有可能砸着自己。太重了，你拿不动，吧唧掉下来把脚砸折了，不就这么回事吗？你得先把内力提升上来啊！咱现在讲为什么在最后要讲这段，因为你必须得上来，你的能量必须得上来。哎，这样讲行不行？有没有感觉？昨天那个法海那句话还没听懂吗？每一个人心中都是因为有了执念，所以才生了魔。只要你有怨，那个魔就永远受他的供养，那个魔就永远不会消失。那怎么样能够把自己的魔给去掉？其实很简单，非常简单。怨是怨生了魔吗？是怨气生了魔吗？那请问人在什么时候会有怨？是进入头脑、进入得失的时候才会有怨吗？一个人是用心活的，就不可能起怨，就这么简单，叫做无善无恶心之体嘛。在高我的维持根本都没有善恶对错，他怎么会起怨呢？所有的怨全都是头脑起的嘛。只要你从头脑回到心，你马上拥有无穷智慧，原本具足，马上瞬间就是要从头脑进入心。耶稣的窄门指的也是这个，你们每一个人天生都是伟大的创造者，你们每一个人天生都是成功的。你之所以活成人了，因为你活在了头脑里。只要你回到本心，你马上拿到神的力量。不要再用脑袋思考了，脑袋里全是幻象，全是假的。你脑袋里装的全是垃圾，都是你从小到大别人告诉你的。你认为那是真的吗？那不是真的。你的头脑里全是限制，全是在限制你的财富，限制你的能力，限制你能量的东西。脑袋里全是限制，每个人脑袋里全是限制。你脑袋里萌生的最多的一句话就是不可能，在心这个地方是没有不可能的。如果讲了这么多还没听懂，最后一个案例，有一个人不会上树，结果这哥们做梦了，梦游了，结果上去了，下不来了，报警打电话。有没有看过这样的新闻吧？就一个人梦游的时候，他能做到他清醒状态做不到的事儿，来告诉我这是为啥？这是为啥？因为他睡着了。他这里指的睡着了，其实是他的哪睡着了？告诉我，他的脑睡着了吗？因为他的脑睡着了，所以他的什么出来了？高我出来了吗？我教你们就2句啊，最后2句了。第一句就是做任何的选择，不要再用脑袋了，用心做，而且你要不断的监控你的大脑。一旦它出现负面念头，马上把它给砍掉；一旦它出现负面念头，马上把它给砍掉；一旦它要生怨气了，马上把它给制止住。把那个字给我写本上，怨，所有写上。人生所有的不幸都来自于一个字啊，就是怨气啊。就当一个人有怨气的时候，这个人就完了，他是负能量的，负能量就吸引到的所有东西全都是负能量的。你吸引到的人，吸引到的事儿，全是负能量。为什么你的人生倒霉？就是因为你怨啊，怨天怨地啊。很多现在你们有没有发现，现在很多愤青怼天怼地怼空气，他谁都怼，见谁怼谁，他觉得全世界都是坏蛋，全世界都是骗子。这种人怎么帮他？你告诉我，全是怨啊，身上全是负能量。跟这种人不要在一起，好吧？你知道为什么吗？你跟他在一起拉低你的能量啊！我不跟你开玩笑，能量看不到摸不着，但它存在的。那个气啊，那个气会影响你的，不开玩笑啊。那怨是从哪儿来的呢？来，怨箭头，怨是不是通过情绪来的？写上2个字，情绪。怨是因为有了情绪才会有了怨嘛？那为什么会起情绪呢？昨天我讲过，王阳明说了，情绪的背后是啥？箭头，情绪的背后是欲望嘛。所以佛家为啥要教你断欲？写上心学的最高境界，去人欲，存天理。为什么佛家也要教你叫6根清净，叫断欲啊？因为怨是情绪引起的，情绪背后是欲望，把这些东西全整没，你告诉我，你的人生剩下什么了？全是正能量嘛？还说什么叫人欲啊？今天你单身想找个女的结婚，这不叫人欲啊，这叫正常需求。今天你没有包包，你想买个 LV 的好包包，可以，这不叫欲望，这叫正常需求。但是你已经有了一个 LV， 你还想买5个爱马仕，这叫欲望。今天你已经有了一辆车了，你想代步，这个正常。但是你有了一辆车，你还想买5辆10辆，这叫欲望。能不能听懂？今天你已经够有钱了，你钱已经够你花了，已经财务自由了，你还想赚更多，这叫欲望。能不能听懂？去人欲，存天理啊！哎，讲到这儿，有没有人想？你有没有发现，如果我们人没有欲望的话，我们就不会有情绪。没有情绪，我们人为什么会发生口角？不就是因为你跟客户之间产生了矛盾吗？所以会口角吗？那如果你根本就没有任何，就你觉得有没有都无所谓，你怎么会跟别人吵架呢？你怎么会起情绪
绪呢？你怎么会生气呢？去人欲存天理，就是心学的最高境界。讲到最后就是这8个字，宗教讲到最后也是这8个字，叫戒贪嗔痴嘛，戒欲望嘛。佛家讲了吗？无欲则刚嘛。讲到这有没有人感觉？我还是那句话，我们要追求财务自由，这是我们的生活必须，因为我生活需要这些钱。但是当我有了这笔钱，我还要去赚钱，这就是欲望。我只满足正常需求，我不要欲望。哎，这个境界很高啊，这境界。你们只要能够做到去人欲存天理，你们只要能够做到真的是用心学活在心里，你已经成功了80%。我举个例子吧，你娶一个什么样的女人是旺你的，你娶一个什么样的女人是败你的，这是有能量的，是可以算得出来的。可能我们说，那我已经这样了，没关系，但是你的孩子呢？为什么穷人穷？因为穷人小气啊。你可能会说，因为没钱才小气啊。错，是因为小气才没钱，这是事实啊，真的是事实啊。没有人喜欢小气的人啊，大家都喜欢大方的人啊。你想想，穷人他把钱当爹，所以有钱人给他钱的就会去干活，他就把有钱人当爷爷，他是孙子。富人是把钱当儿子，然后把儿子扔出去让别人给他干。哎，为什么穷人看到富人会发抖啊，会紧张啊？那孙子见爷爷肯定紧张啊。哎，他讲的话可能真的真相有时候很难受，但是这是真的。当你把钱当你的主人的时候，你就会变成钱的奴隶，就会被钱所驾驭，而且不是被钱所驾驭哦，是被全天下所有有钱的人驾驭哦。因为只要谁给你钱，谁就能驾驭你嘛，你就变成了富人的奴隶嘛，这就是事实啊。但是当你能够把这个东西给转变过来的时候，你能够富爸爸穷爸爸，第一个穷人为钱工作一辈子，变成钱的奴隶，而富人不为钱工作，让钱为他工作。这句话其实已经是揭秘了精髓了。所以我从看第一本穷爸富爸书，我就被这句话给震撼掉了，叫做富人不为钱工作，而穷人为钱工作一辈子，变成了钱的奴隶。当你一旦为钱工作的时候，你的人生已经结束了，你永远只能当一个穷光蛋，你永远只能成为钱的奴隶。我们必须得把这个点给你们抛透。你从今天起，你一定要搞懂，钱只是个工具，你怎么能沦落成工具的工具呢？我们人类发明出来钱的目的是为了让我们生活变得更便利，但是我们今天非常悲哀的是，我们沦落成了工具的工具，这是何其的悲哀！这太悲哀了，这不行啊，必须得改啊，这不改能行吗？你们可能听周老师的课，你们觉得哇，周老师课很顶级，但是你要明白，就是周老师的思维是来自于罗伯特清崎的思维，而罗伯特清崎的思维来自于他的富爸爸思维，他是有传承的。其实我最想要的是跟他学习，你知道吗？因为我觉得就是老师的老师肯定最厉害，我要找到那个最根本的那个思维最根本的那个地方。所以就是当你虽然可能时间很短，但是你能够真正能够听懂清崎这个人，你会发现真的你跟世界大师链接，那个感受是完全不一样的。他每天在想什么？他每天在想我如何提升自己。举个例子吧，刚才清崎讲了这么一句话，普通人在想我如何赚更多钱，而他每天在想我如何服务更多人。其实当你服务的人越多，你赚的钱就越多嘛。但是当你想我怎么赚更多钱的时候，其实这是一种索取的嘛，而且证明你没有钱，你才会想赚更多钱嘛。我们从4个维次来讲道法术器，首先从道的维次来讲，当你想我如何赚更多钱的时候，证明你是匮乏的。当我在想我怎么服务更多人的时候，在道上来讲，你内在是丰盛的，只有你有，你才能够去服务更多人嘛。那我们再来讲术，当你在想每天赚多少钱的时候，那你的客户为什么要被你赚啊？但是当你在想我如何去服务更多人的时候，客户也喜欢你啊。这真的就是一个先有鸡还是先有蛋的问题，真的是这样。我再举个例子吧，很多人说老师啊，我今天没有钱啊，所以我等到有钱以后一定学你的财商啊。请问是有钱以后再学呢，还是学了以后才有钱呢？硅谷精神是因为要创新所以成功了，中国人是因为要成功所以去创新。我们来去体验这2句话有什么不同。97%的企业之所以做不大，因为他们创业的目的是为了赚更多钱，他是以赚钱为出发点的。而3%的人，他们做事的出发点就是我能提供一个什么样的产品来帮助更多的人。你只要能够帮助更多的人，你帮助别人解决的问题越大，你赚的钱就越多。其实这都是顶级财商思维。再狠一点吧，财富的本质到底是什么？财富的本质就是给别人提供价值嘛。财富的本质就是提供价值嘛。你能给别人提供价值，别人就愿意给钱给你嘛，不就这么回事吗？财富的本质就是给别人提供价值。商业的本质是什么？商业的本质是为这个社会为人类创造价值。写上，财富的本质就是交换。其实商人非常简单嘛，把东边的东西搬到西边去嘛，不就这么回事吗？把东边的东西搬到西边去嘛，这就是最传统的经商方式。而这套方式其实这2500年来就没有变过，只是以前搬的是有形的产品，而
现在搬的是什么？现在搬的是商业模式嘛。以前是把南方的东西运到北方，北方东西运到南方。现在呢，因为中国已经越来越小了，随着交通越来越发达，中国越变越小了。现在就怎么样？把中国的东方的东西卖到西方，西方东西卖到东方。结果互联网太发达了，连东西都已经推平了。那现在是怎么弄的呢？那就把西方的商业模式搬到东方嘛。其实赚钱真的很简单，你把这个本质给整懂了，你找到本质，怎么会赚不到钱呢？就是交换。那钱的本质是什么？钱的本质，钱的本质就是流通。你不让你的钱流通，你的钱就没有任何价值啊。钱的作用就是流通啊，你得让它流啊，得流动啊。不敢花钱的人，你的财道是淤堵的。就像那个花伞，知道花伞吗？咱们冲凉用的那个花伞。我问你个问题啊，那个花伞天天不用，过了1年以后会怎么样？堵了，锈了。那天天用呢？哎，没事啊。那钱是不是也是一个道理呢？越是小气的人越赚不到钱嘛，越是大气的人越赚到钱嘛，这是事实，这是真相。因为钱的本质就是流通，只要你不让你的钱流通，钱就会很难受，他就不想在你这儿待，这不就是事实吗？你要敢让你的钱流出去啊。就像那个乔家大院，乔家大院里面的乔致庸，到最后他的汇通天下的梦想没有实现，他被圈在了山西，他的票号不能够再扩张了，他家里地窖里全是钱。最后一集，乔致庸进到了自己家的地库，这是黄金，这是白银。当乔致庸看到他家里地窖里全都堆满了黄金白银的时候，他不是很开，哎，你们有看过的吗？有没有看过的？乔致庸当时不是很开心，他是很生气，他说你们在这里干嘛？你们得走出去啊，你们得流通啊，你们流通才能给这个社会带来更大的价值啊，你在这趴着没有用啊。我觉得那一幕让我特别震撼，他甚至生气到把他那个银子全推倒了。那一幕我特震撼啊，因为他搞懂了钱的本质就是流通。你不让你的钱流通，你的那个财道是堵的，你永远是个穷光蛋。有一个人叫马化腾，跑美国了一趟，发现美国有一个软件非常牛逼，实时聊天，叫 ICQ， 他改了个名叫 QQ， 结束了。有一个哥们叫马云，看到国外有一家网站叫亚马逊，叫 eBay， 他马上改了个名叫淘宝。有一个人去美国，看到美国有一家网站叫雅虎，他就改了个名叫百度。我们今天的百度、阿里巴巴、BAT 3巨头，包括今天的滴滴打车，全是模仿西方了嘛，因为西方比我们发达嘛。我们把西方的商业模式搬到中国，马上就发财了吗？不就这么回事吗？赚钱最快的方法是什么？你知道吗？就一条，就是走出去，去到一个比你发达的地方，把他们发达的东西拿到我们没有发达的地方赚钱，或者去到比我们更落后的地方，把我们的商业模式拿过去赚钱嘛。今天我说炒房可以赚钱，炒股可以赚钱，很多人说了，老师不行了，那是90年代的事儿。我说我要带着你们时空穿梭，很多人说怎么可能回到过去呢？哎，炒房炒股真的赚不到钱了吗？今天去柬埔寨看一看，现在在柬埔寨有一个城市叫西港西哈努克，全都是温州炒房团、潮州炒房团的人，他们硬生生的把那里的房价从3、4千块钱一个平米炒到现在4万块、5万块一个平米。温州炒房团在中国发现中国的房不能炒了，他们就走出去看到了柬埔寨。到柬埔寨他一看，这不就是90年代的中国吗？我们把在中国干的事在这个国家复制一遍不就行了吗？就这么简单啊，真的赚钱就这么简单啊。你今天把中国咱们10年前做的事跑到那些比我们更落后的东南亚国家再做一遍，你照样是你就赚钱了。所以我想告诉我们在座的各位，其实赚钱真的很简单，真的就是把东边的搬到西边去，2500年来没有变过。以前搬的是产品，现在搬的是商业模式，不就这么回事吗？谁掌握趋势，谁就掌握财富啊。